请再休息你，你的香气不可非议，是爱你的曾经。想过走下去，不敢不离闭上你，只要有你一起。我假装看不清这方爱有结局，倒是其实从相遇那天起，不去碰不敢听，哪怕是遗憾迷离，宁愿是梦境就这样不再醒。愿陪你等花开，愿牵你到未来，再也不想让你乱猜，幸福还在不在？不过是两个人相爱，奶奶那句好美的梦，我以为我已明白。快帮我换的，醒了，幸亏不是其他女明星，要不然假体都被你撞出来了。你都这样了还有心情黑别人？我看看。挺好的，没流血。你这么激动干什么？你说我激动什么呀？昨天晚上还在山洞，一大早上起来在这陌生的房间，画风差这么多，你说我激动什么呀？而且还有，这衣服，衣服。昨天下雨，你的衣服都湿了，所以我帮你换了。只是换了衣服吗？你饿了吗？饿你个头啊！你到底把我带什么地方来了？深山里的度假屋，只有直升机能飞到这里。户外攀岩爱好者也喜欢来这里。如果我在人类社会生活不下去的话，只能住在这种地方。远离人群，孤零零的一个人，真的好惨啊。有问题吗？当然有问题，这哪是什么深山老林啊，分明就是童话小屋啊。有什么问题吗？当然有问题了，我被你骗了那么久，我来之前还去偷偷学了怎么钻木取火。哎，所以呢，有什么问题吗？当然有问题，你带来复读机啊你。所以看着我被耍得团团转的蠢样，你心里一定爽爆了。你是不是就是故意看我笑话吗？只有我一个人傻乎乎的担心你的未来。静芝，对不起，我不应该耍你。
不过，谢谢你担心我，谢谢。你又要耍什么花样啊？就算我之前做了那么一点点对不起你的事情，你是不是也该消气啦？景芝，我错了，你不是什么倒霉鬼，你是上帝送给我的礼物。你给了我美好的回忆，我们最后这样也算是有了一个好聚好散的结局。很抱歉我不是正常人类，可偏偏还是招惹了你，原谅我。我会永远记得你。以后还有没有一个倒霉蛋吃你做的饭，跟你斗嘴，这么没出息的喜欢你呢？长生很可怕，可是我更怕留你一个人孤独地活着。